去年伫台湾东北外海洋捌出现真罕见的看喙鲨鱼，其实海洋保育署伫2021年开始，就透过卫星放流追踪的技术做长期的研究，望各位当来提供保育行动真重要的资讯。 一发现网仔内底有寄口鲨出现，研究人员赶紧将 GPS 装伫鱼池顶悬，刷到来放流追踪。海洋保育署陆续伫东部海面替2尾寄口鲨装卫星装置。其实台湾海域，尤其是软骨鱼类，无论数量也是种类，伫咧世界上拢排居头顶。透过这项研究，咱会当知影这鱼啊主要的生活海域深度，进一步去了解要安怎甲因保护。评估它的危险程度。 濒危是不是要保育的这些政策，可以透过我们对它的了解跟研究，可以作为我们将来订定很多保育政策的参考。 海保署这3天来，拢总收到9宗软骨鱼类的卫星放流数据，其中引起注目的都是寄口鲨的资料。海保署表示，从1976年发现第一批寄口鲨以来，全世界敢若200多笔的记录，数量真少。不过台湾就占1半以上。渔业署也伫109年公告禁捕寄口鲨。海洋大学教授曾修正讲，寄口鲨也无法度列入保育类，因认为上好的办法就是为保护区。我们调查之后知道它的出现的可能的范围，把那个区块 划起来说保护区，到了季节的时候，那就不让渔民进入。这个是一个应该是最有效的方法。但是这种做法，基本上它一定会面临很大的抗争。曾修正强调，寄口鲨因为生活区域甲渔民掠鱼的海域有顶塔，因此为保护区真具挑战。只是海洋资源消失的速度变紧，要安怎维护生态，是大家拢需要来注重关心的。记者柯家族柯昭雄、郭永昌报道。